因为最近有一些小伙伴不知道市场上面整个盘势状况比较糟，那要怎么去找整个筹码内资筹码比较稳定或是比较有筹码的一个个股？这个如果大家还不懂的话，可以下载小七的 APP，对，大家去 Google Play 或者 Apple Store 下载股市重基光，那基本上这都是免费的，对，大家是免费的吃。那如果你有兴趣的，使用次数比较凶，大家再去做订阅就好了。对，那首先我们打开来，这边是一个多方，那上面我们总共有4个一个阶段，那这个整个 APP 的话是依照小七的那个整个选股的逻辑去做资料做整理的，所以我个人觉得是蛮实用的，包含大家可以看到今天的投信连买的个股是什么。就这3个，是不是就是所谓的市场主流？那这除了做筹码的一个筛选之外，还有做技术线型跟量能的一个筛选。对，所以我们打开来看一下筹码内资筹码动态，点开来看重打今天的一个 K 线，这叫什么 K 线？这叫多头排列嘛，对不对？投信连买，内资连买的多头排列。OK， 我们来看一下环宇 KY 是不是也是多头排列？其实这个基本上我知道大家时间真的非常非常宝贵，但是越宝贵时间，其实大家要运用的工具其实非常重要的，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赶快去下载一个。当然，这个不是叫大家去报名牌去选的啦，不是，大家一定要记住一件事情，这个就是帮你节省工具。那对佳能，对啊，佳能是创波段新高第一个人气，但是大家注意一件事情，创高个股的是佳能这边为什么没有排到投信跟外资连买这个部分？大家一定要去留意一下，因为佳能是外资可能是所谓的隔日冲，对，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你要所谓的制定策略啦。如果你是偏好外资的筹码，那就去买外资；如果是偏好投信筹码，就去买。当然，如果你2个都要，其实都是可以。大家可以看最近亚光应该在上周3或上周4就被 APP 有去选到标出来，所以你看亚光的线型非常的漂亮。对，当然啦，因为亚光大家要留意一下，最近增长太多了，所以如果空手，我当然会建议大家就观望。那成本拉开了，还没下车，那当然就可以成本拉开放风筝，我个人觉得是蛮好的。这样，那当然这个好用的工具大家可以去留意啦。大家一定要记住一件事情。你做任何的个股，包含有些人是做多，有些人做空。那做多，我只会要求大家一件事情，一定要买个股站上月线的，月线俗称生命线，当然能多头排列更好，因为多头排列大家都知道，多头排列会沿着5日线到10日线往上稳定向上，所以当然向上几率是比较高的。那如果你是做所谓的左侧交易，什么叫左侧交易？就是左边有一座山，你是越低越买，那当然你的策略就属于价值投资，偏好的本质慢慢买，但是你就是需要等待比较久。所以小七这套策略是偏好比较做短线交易的人应该会比较喜欢，而且可以快速筛选筹码。是好的，对，你看今天筛选到筹码动能连买的都是什么？都是所谓的 CPU 细光子的一个族群，还有网通。